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厨房美食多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的最大动力。梨和生姜大家都不陌生，平时我们也都只是把梨当作水果来食用，把生姜当作调味品来食用，却从来不知道原来它们俩可以组合起来一起食用，而且还有很高的药用价值。把它们放在一起煮水喝，还有很多让你想象不到的功效。大家一起跟着视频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大碗，然后把梨和生姜全部放入大碗里边。我们先来把梨和生姜清洗一下。我们先用清水把梨的周身打湿。这个梨皮一般比较厚，而且口感还有点发硬，所以很多朋友在吃梨的时候都喜欢把梨皮削掉，因为它不是特别的好吃。其实呢，梨皮的作用非常多，可以润肺止咳化痰，还能止泻。我们拉肚子的时候吃梨皮就可以缓解。担心梨皮清洗不干净的，可以在洗梨的时候加上一点食盐，然后再这样不停地搓洗，也有消毒杀菌的作用。像这样搓一遍以后，梨皮的表面就变得非常的干净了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很放心的吃梨了。搓洗好了之后，我们再倒清水将它清洗干净，然后我们再来把生姜也清洗一下。可能生姜皮的表面有非常多的泥土污渍，所以好多朋友都不爱慢慢的清洗，会选择直接把皮削掉，然后用清水清洗，这样就可惜了。其实生姜皮也有非常高的食用价值的，生姜皮具有行水消肿、温中止呕和止咳化痰的功效，对于治疗风寒、感冒、发热等等都有一定的作用。姜皮可以改善手脚冰凉的症状，促进机体血液循环，所以我们每次在清洗生姜的时候，只需要耐心一点，加入一点食盐，把生姜皮搓洗干净就可以了。搓洗干净之后，再用清水将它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之后呢，现在我们把梨对半切开，然后再对半切开，然后把梨核去掉。今天这道汤我们是要连着果肉一起吃的，所以我们把梨切开之后，要把中间的梨核切除，因为梨核口感并不好，切出来直接把它扔掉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把梨切成薄一点的片，切得越薄，会入味的越快，这样会比较节约时间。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然后我们再来切生姜，也是一样的切成薄片。而且姜皮可以促进唾液、胃液以及消化液的分泌，还可以促进胃肠道蠕动，从而促进消化，增强食欲。对于我们消化不良、食欲不振、便秘、积食等有很好的帮助。切好之后装入盘中备用。现在我们来锅中烧水，我们可以一次多煮一些，一家老小都可以喝。然后冷水下入我们准备好的食材，梨和生姜片，给它搅拌均匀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动动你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，请在底下留言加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然后盖上盖子，大火烧开。大火烧开，把梨煮软后，这时候我们往里面加入一勺冰糖。冰糖具有滋阴润肺、化痰止咳、清热除烦等作用。建议大家在咳嗽痰多、上火的时候，适量的吃一些冰糖。
然后我们再浇适量的枸杞，搅拌均匀，然后小火炖20分钟。像现在这样寒冷的天气，空气特别的干燥，这个季节里人最容易感冒咳嗽，而且容易出现口干咳燥的情况。梨加冰糖还有枸杞都能够止咳化痰，清肺润肺，而且还有提高免疫力的作用。我们把这几种食材放在一起，不仅营养非常的丰富，而且味道又香又甜，非常的好喝。像这样，我们的汤汁完全煮至入味，就可以关火出锅了。我们盛出来装入碗中之后，趁热就可以直接喝了。这道汤食材比较丰富，而且里面的每一种食材口感都比较好，可以全部吃掉。像这样的汤，全家老小都可以喝，喝起来口感会非常的香甜，小孩子也会特别的喜欢喝。像这样冷的天气，我们经常喝上一碗，还能够增强机体的免疫能力，这样就不容易受凉感冒了。好了，今天的方法就已经分享完了。视频看到这里了，麻烦各位哥哥姐姐动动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点击我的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美食视频。我是多多，我们下个视频见啦。